陆长空，你说的那些我都知道，可是你身上还受着伤，我怎么能放心你一个人呢？宋祥云，咱们以后井水不犯河水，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独木桥，就此分道扬镳。陆长空，是不是伤口又裂开了？你干什么？我当然是帮你检查伤口啊。你现在都这样了，别逞强了。是不是很疼啊？我再轻一点。给我。这个地方看管得更严了，马车已经藏好了。今天晚上找个地方将就一下。嗯。哥几个，搜完这家，咱们就可以回去了啊！好，这家压根没有人，不用查了。还是去看看吧，毕竟是朝廷捉拿的要犯。来，你们几个去那边转转。是，咱们进院四处好好看看啊！好，看仔细点啊！好。怎么样？有人吗？没有。回来。走了。你看，遇到危险，你还是会保护我的。没事了。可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他们现在到处搜查，我们怎么躲都会被他们找着。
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我们就在这个院子里待着，等风头过了，我打算去投奔舅舅的军营，好吗？